小蛮这可能看到的是方程包包吧最为详细真实的消费者的内饰体验。说实话，它比渲染图啊，或者说比网上看的视频，建议大家真的来线下感受一下，这种感受完完全全是不一样的啊。虽然呢设计呢都是这样的一些比较方形的，或者说比较方便上下车的设计，但是你真的进去之后呢，会觉得这就是那个味道，它来了。首先第一点呢，我刚坐进来的时候，我感觉它会更加的适合偏舒适的一种感受，没有那么的硬核，对不对？你可以没有说像很多的这些地方都是用了一些软包的材质，当然豹5其实也是这样，只不过我会觉得这边的软包呢包的也更多一点。你看这也是软包，这是软包，这是软包，包括这一款呢都做了一些软包的处理啊，非常的细节和贴心。这一款呢是有一点木质的纹路的板子在这个上面。其实有一点像一个纸没有撕掉的感觉，但它其实就是这样的设计啊，这也是它的氛围灯，很有趣，对不对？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音响啊，音响这一块呢应该是好像是这个塑料的一个材质啊，这一块呢是塑料啊，这一块软的，这一块是木质的，这一块呢全是软的，包括这个走线严丝合缝，非常非常的精细。好，再来开这一块软包，然后这一呢就是我们非常亮的银色的镀铬条啊，也是塑料的一个装饰件，里面呢还藏了一圈氛围灯，你看到了吗？这种小细节。这一块呢也是软的，其实我觉得这个地方也许可以放一些相应的一句话的标语，或者说这种可以更改的小屏幕，会不会更好玩？这里也是软的，这也是软的啊，这一声太厉害了啊！这个呢也是它的一个音响，不过这个呢也好像也是我们相应的塑料的一个聚碳酸酯的材质，这也是软的，真的很厉害。所摸之处连这个门全都是软的，这个地方呢就有一点这种毛毛的感觉啊，这呢是直接去给一个物理间的一个开门的地方。好，我们把它关掉。只是可惜啊，这一个可能不是顶配，我会觉得顶配的话呢一定带有相应的电动门、电吸门杠，大家看到了啊，是非常有的哈。你看我把它放一下，非常的轻松就吸进来了。好，关了之后你可以看到刚才我们的这个他们的销售呢正在这边做培训，是吧？所以呢有一点声音，但一关到之后这个声音呢完全就消失不见了。来，再把我们这个拉下来，带没有？非常的双层的隔音玻璃，很厚实，所以这个是完全 OK 的，很安静啊。这个静音性方面大家不用担心。这一块呢做了一些这样的纹路，这边全部都是高级的这个麂皮绒的一个材质啊，不是我们的这种织物材料。有一说一啊，我现在呢还是越看这种材质看得顺眼了。为什么呢？如果你是织物，可能比较容易清洗吧，但的确没有这个麂皮绒的这种看起来高级。再看到这儿啊，这一块呢是我们一个非常先进的车门把手，也是软的，很漂亮。再来看看这一块，所有的后视镜这里也是这种高级的材质。我们可以把它翻下来看一下，两个白色的冷色的 LED 灯啊，希望后续呢能够在这儿呢有个调节的色闷的一个选项，或者调亮的一个选项，我觉得会更加的可以加油。这是什么呢？我看到这块还有一个板子啊，应该是可以用来放一些相应的证件，把它塞到这个里面啊。这个细节呢就很贴心了，在别的上面呢基本上没看过啊，这个呢非常贴心，点个赞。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在空调的这块出风口这边呢也是做了银色的一个深银色的一个镀铬条，然后出风口上下左右啊非常物理的一个调节，我看一看能不能进行相应的手动调节呢？你看这边呢是不是要办法进行电动调节了？虽然是物理，但物理可能更快一点，对不对？也还是不错的啊，也还是不错。OK， 再看到整个前面的仪表盘相当的大了啊，然后这一块呢，我们的搪塑工艺，但是这个塑皮呢也是比较的偏软的这种材质啊。其实呢也应该是高级的搪塑。再来看到前面的这一块也是搪塑，其实你看这一块才是真正的搪塑啊，这一块呢也是一种皮质的一种包裹，所以整个的用料呢是相当的扎实啊。我在这里说啊，必须要点个大大的赞。这里呢是一个疲劳监测的一个传感器，你可以把它手动给关掉，这个呢也要给个赞啊。这里呢还带了一个音响。好，再来看一下前面的这个仪表盘，看抬头显示，哇，这个台显对不对？相应的这个数据，包括它的速度啊、限时啊，整体呢都给到了你。我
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把它进行了一个导航，小方小方，小报小报，小方小方。你看华为 ADS， 哇，在这个地方看到的这个 ADS 有一说一，真的还是让我觉得，有点surprise 的啊，甚至呢会觉得有点太融合了。虽然一直想有这种感觉，但是呢，的确会让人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有意思。你看，这完全就是华为的那一套地图嘛，对不对？然后打开了之后，哇，你看这个苔藓，不过这个苔藓做起来呢，还是有一点方程豹或者说比亚迪自己的风格。左边是竖步，然后往前面走呢是前进，这样的一个感受，并没有在这里边出现一个大地图啊。如果这边能再出现一个地图，我觉得会更好。不过呢，兴许也不要，毕竟在这个地方它也有一个地图给到了你红绿灯是多少秒，包括整个的左转右转，所以呢也没有必要再给到相应的前方抬头显示做一个地图了，对不对？这个就看后续呢，也可以客户 OTA 的一些升级和优化，看你们怎么想了。这个就很明显就是，对吧？华为的那个东西，只是我觉得现在应该是不能够体验这个地图的，不能够去进行一个智能驾驶，是吧？描述比较复杂，但没有平均感也是可以的哈。如果是怀疑，我们专门拍一个这样的视频，再给大家看一下可能是彼岸完全没问题。你看，混的智能系统之相应的这个滑动非常的流畅，发表主观评论智能推荐哈问题可以等等等等，然后加油站、维修站等等，开日导航。只不过呢，可能我们现在在展厅的缘故所以呢，它旁边识别的这个东东呢就没有路面如果能有机会把它开出去就好了。而且现在已经都是智能驾驶，已经是可以进行试驾了，只是来得晚了一点，稍微可惜不过没关系，我们今天再给大家好好的把这些细节都过一遍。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方向盘。方向盘这个地方呢，也是做的比较皮质的一种感受然后键呢是双拼色，虽然有一点绷的比较紧，但整体的手感呢是非常的上乘的大家可以感受一下。打个光，这边呢就是方程豹它的一个 logo 的质感也是可以的。这边呢就是一些我们塑料的，这有点塑料偏塑料，不过现在所有的这个按键呢都是这样子的也是做的以银色的装饰，所以呢也是比较好看的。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一开始呢，如果我们按照这个这是什么呢应该是越野模式对吧？进入到智能模式，已进入到经济模式这个是切换模式的一个地方可能你刚上手的时候确实会有一点懵非常有意思然后在这个地方呢是360的一个摄像它就完全就连这个都做成了华为的那一套因为我开的是问界线目嘛，所以完全清楚前轮左轮，然后这左后右后左前右前这个呢你包括去开的时候，很多时候它会自动识别到这个路的一个窄度，然后这边呢几厘米能够告诉你，所以这一套我用起来呢还是比较舒适的3D 是吧？我们现在在这个包围的一个里面比较的识别了还是很准确的。OK， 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是跟车距离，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切换我们的仪表盘冲力电量、前轮转向、温拿胎压，然后在这儿呢是我们的智能泊车是吧展车模式。你看按试驾可体验智能泊车，现在呢还没有最后这边是我们的跟车距离的一个显示呢是这样子的，大家可以感受一下1到5后调节的话呢是比较的属于我们中年人喜欢的一种感觉好对吧？然后这边呢就是打电话，然后语音，然后打电话，然后音量上下左右，包括这边的一个返回，这边呢就是自定义按钮你可以看到方程豹现在的语音呢还是左上角一个相当小的一行字去体验，跟比亚迪差不多。然后这边呢会有一个4个小菱形一直在闪烁，就还蛮有趣的它反正连续对话其实功能大家都不用担心。这个一方呢还可以去调节它的模式，你看在这边呢调节模式经济运动经济，这边呢就是越野泥地沙地雪地，这个呢这跟方程豹5呢差不多的感受差不多的感受。这边呢有个智驾，是按2下这样的话就是能够进入智能驾驶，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这边也是吗？我觉得这两个支架呢，到时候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功能到底是怎么体现了整体的方向盘我个人觉得还是可以的还是可以，还是不错。接下来呢看一下脚踏，这边呢皮放脚，这边是刹车，这边是油门，然后这个里面呢就没有一个响的手套箱的如果这边加一手套箱，确实有点破坏这个40-50万的氛围感。这边呢是我们的左转右转，然后这边呢是一个雨刮器等等等等就没有给大家体验了。我们看一下这个雨刮器吧。前雨刮器
雨刮器后雨刮器，这个雨刮器线呢是没有装是吧？也是因为展车的缘故。总而言之，这个视角呢还是蛮 OK 的啊，毕竟整个车呢也有很高，所以基本上有一览众山小的感觉。好，还想看什么关于这方面的一些细节之处，小伙伴们都可以跟我进行留言和交流一下啊。我来看一下这个方向盘的一个调节，它也是自动的啊，电动的。我看一下能不能语音调节，方向盘往低一点。很遗憾，目前无法提供支持。好，你看方向盘这块呢是不能调节的，所以你需要在这儿去进行一个手动的电动调节，还算是比较快，还可以。这是最低，这是最低的最前方，大家可以看得到。然后我们缩回，这是缩回，这是最高，调节的这种还是有一定的形成的啊，所以大家不用担心，不管你是高个矮个都是 OK 的。接下来呢，再给大家看一下中等尖的这种地方，这一块全是软的，非常的舒适，非常漂亮。这一块有点塑料啊，这一块呢有一点搪塑工艺。这里呢加了一个金银防滑垫，看到了吗？这边呢可以50瓦的充，50瓦的，这是50瓦的2个充电，包括其实它这里呢就没有做相应的一个出风口了。为什么？因为咱们的这个空调就直接对着这里吹，所以基本上都会带着手机去散热，没有问题的。这里呢做了一个非常非常好看的方程豹的水晶的悬浮的这种感受啊，你可以看吧，对吧？里面有种镜面的感觉，所以还能去变换颜色。我看看这个地方能不能去调节啊？如果这能去调节的话，应该就很漂亮。不过我估计这应该也是跟着它的氛围灯去进行走的。灯光看氛围灯设置，看到了没有？前排、整排、后车，然后氛围动态显示。你看，如果我把它调成紫色，这个也变成紫色啊，就跟着氛围灯去走。只不过这两个氛围灯放在这儿呢，就显得很有仪式感，也显得很有自信啊。然后这上面呢也是一圈我们的这种塑料的啊包边，然后这个呢就是我们方程豹的把手了。这个把手还是很有质感，软软的。直接呢在这里停车或者前走啊 ，D 档、N 档、P 档，而2档、N 档、D 档前锁后锁，开关。空调啊，物理按键的这种空调，包括呢这边我也可以去直接调节它的风量或者调节媒体的声音，对吧？然后这云辇这一块呢，我也可以去做一个下降或者上升，对吧？相当的舒服，相当的舒服。然后这一块呢也是跟这个飞机战斗机一样的一个引擎的这种开关按键启动，然后各种是，然后我们的这种模式切换，然后模式，然后这边呢也有我们各种的这个 4L 的一个功能啊，等等等等。这个呢，其实我们到豹5上面也有过体验，基本上呢，你可以把它看成是放大版的一个豹5的中控台，不过呢，显得要更加的豪气，或者说这一块的我家呢，就是加的很有水平。我这里是2个杯托，杯托里面呢都加了相应的氛围灯，很漂亮。如果我们把它按一下啊，你看按一下之后呢，这个地方就会升上来，对吧？按下去就能够去进行一个把这个水杯的一个放置。这一块呢就是我们的空调啊，你看这个制冷啊，6度，然后到-6，舒服了啊，要45到35，舒服了啊，而且呢直接在这上面进行的一个温度显示啊，这是50到35，舒服了。温度呢，这个应该是一个冷波空调，对吧？可以是宁夏制冷。好，我们看一看这个空调怎么去打开呢？直接这么搬开啊，它竟然这个地方是没有锁的，很一般啊。这是冰箱啊，不好意思，这里面冰箱有点口误啊，冰箱肯定是不会上锁。不过呢，这个阻尼感是非常的强啊，你看非常的强，很难搬开，但是放下去呢又比较轻松，搬开有点困难，放下去比较轻松，还是很好的这个照顾到那一些使用的感受。好，这个冰箱的一个升降深度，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基本上放4-5瓶可乐，再放一些小酒是 no problem 的。主要是我觉得这个功能我觉得很切换，很喜欢，所以这一次呢这个豹8的给我的感受啊，就是它不仅仅是有越野，而且舒适度方面也给你保证，就是你在越野的路上呢你是完全舒适的，但是你到了这个泥地里面，到了这个山地里面，依旧可以完全迸发它出越野的个性，所以相当的 OK， 你们说呢？从此生根华年。
在心中灰尘河流，热泪在心中灰尘河流。相送的花，就把祝福别在襟上吧，而明日有个天涯。10分满分打多少分呢？记得点赞，点赞超过666，带你们体验更多歌曲。OK， 接下来体验一下它的系统好不好？我们反正是从这一块讲起啊。接下来起源系统之前再给大家看这个阅读灯，很有意思啊。这一次方程豹爆发了阅读灯，分了2个小小的灯光，感觉一个可能是照这边，一个是照前面，反正照的区域更多。然后在这一块呢，你去瞧见它都天窗的，天窗还是很大的哦。你可以看到整体有这个物理的天窗和这样连的一个条件，我觉得这个就很 OK 啊。如果一个越野车连上面的天窗都不能去进行闭合的话呢，我觉得就可能该想探出头看看窗外的时候，就那种乐趣就没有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我觉得做得很好。这个呢是 SOS， 这个是24小的一个呼救啊，这个不错。这个是专门放着一个眼镜盒，这一点必须给好评。你可以看到这个眼镜盒的材质呢，都是做的这种毛的一个材质，还是比较的舒适和高级。这一款呢都是烤漆的黑色的面板，正面呢你有一个摄像头，但是可以做物理的拦截。这一款呢也是一样的啊，是一个冷色的阅读灯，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大小还是 OK 的，然后2个冷色的灯光，这个地方呢也是可以进行一个你的重要资料去夹进去的设计。这里呢做一个流媒体后视镜啊，可以看得很清楚啊。这个是长沙方正茂基地的一个销售小姐姐呢加了我觉得这个小姐姐还挺好的一直耐心解答我很多问题。如果大家在长沙站买方正茂，可以来这个长沙雨花区的方正茂基地进行购买啊，这不是打广告啊，就是确实觉得这小姐姐可以。好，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再看一下手稻箱。手稻箱呢也是这种物理的开合啊，那个地方是不是放香薰的一个地方啊，非常扭曲啊，一个小孔啊，不知道这是放什么的，也许呢是放雪茄还是怎么样的啊，有意思的，这样做了一个这样的设计，里面呢还是较为深的。好，来看一看它的系统。首先呢这一次它的系统的主界面呢其实也是差不多，大家可以感受得到啊，也是方程豹的这种硬派的一个越野的风格。如果我们这样滑的话呢，它会进入第2层界面，就后面呢有这种非常好看的城市的这种好像高铁站一样啊，然后你也可以切换到内饰全景去进行一个切换。整体滑动起来的这种流畅度呢是相应的 OK 的，在这儿你可以去进行一个天窗的调动，然后它的整个的角度啊或者百分比都是没问题，包括这样连也是可以，所以这一块大家不用担心。凤鱼灯啊这些都能在这儿调节啊。如果大家想要看更详细的话呢，可以点赞啊，如果点赞呢超过了1000，到时候呢给大家把这一块所有的东西呢都进行一个一点一点去点击啊。你看这个动画做的很细腻啊，很细腻，包括更多儿童锁日行灯，这个都可以啊，然后也是方方的方程豹嘛，对不对？好，再来把它再来进行一个，如果这个时候我想看，如果我把这车窗摇下去2/3的样子，它会怎么样显示呢？它这个地方你看它也显示到有1/2嘛，还是很不错啊。你看还是有1/2的，只是可能你在摇的时候啊，它的动画并没有会很快的跟上啊。比如说这时候我来放下去右边思域你看它可能动画会慢一点点啊，但是呢也是比较的及时慢那么
0.1秒的感觉哈，大家也看到了吧？好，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看你的油耗、电耗等等等等啊。接下来我们返回桌面，长按这边呢是可以调空气啊，调这个温度的一个温度，然后呢左右呢可以调的一个风速啊，这些呢都是比亚迪的老传统了，我们问题不大。这一块呢，你点进去就是这样的一个设置，对吧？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啊。然后驾驶模式在这儿呢，也可以进行一个切换啊，跟这个豹5差不多，智能雪地、沙地、泥地、泥土等等等等等等。主要是这个地方啊，华为的3.0 ADS 啊，这个东西呢就很好玩哈，而且呢已经默认在这个地方。看到没有？一进去呢是这样的一个识别的路况啊，然后可以在这儿进行一个更多设置等等等等。还是很有趣的啊，小伙伴们。只是呢，你看这个人物的一些识别都是很准确的哈，前面走过多少人，然后后面有多少人都能给你完全的识别的到位，这一套就完全跟华为差不多了。然后包括在这儿，我也跟你们刚才也能看到了360的这一套的一个视频监控啊，也是用的华为那一套了啊。所以呢，这一块的这个智能驾驶，反正呢也是用最顶级的一个方案了。我想就是把这个它的一个短板或者说补齐了啊，相当于。在智驾在这个去越野的路上呢，也会非常的舒适，对不对？好，移动电站、脚门踏板、灯光、车门锁、声音给到，然后地板雷的一个音响、特色摇滚，包括地板雷的头枕音效，然后智能提醒、屏幕、抬头显示仪表盘、流媒体后视镜，你可以把它关掉也可以把它打开，是吧？很漂亮。教室这些呢都还好哈，基本上华为的一个特色呢就体现在这儿了。小伙伴看到了吗？这是它的什么冰箱哈？这是它的一个程序啊，一个程序按钮。现在哔哩哔哩啊、芒果 TV 都有了。这一块呢也是它的一个屏幕，只不过在这儿呢做了一个可视角度的一个变化，就是你在司机呢基本上是看不清的一个屏幕的内容为了让你专心开车，这边看个视频呢都是没问题的啊。然后也可以把它偷过来。然后最让我喜欢的是什么呢？就是原来也讲过了，如果用它来进行一个导航。我看一下，这一块呢好像是不是没做地图呢？不应该啊。我们来把它返回。稍等啊，我们把这个亮度调高一点。这个地方应该是可以看来原来我们包括腾势它如果有双屏的话，这边都是可以进行一个地图的啊。然后你看一看，发现这一次呢这个副屏没有给到地图啊，对，比较吃亏啊。因为在这边呢去进行一个地图导航，然后划了中间一个大屏就会更好。后面这个屏幕还是很有意思的啊，感受一下这个也能调它的相应的遮阳，然后左边的这个车右窗也可以调，也能调一个是切换，一个是调节这个也能直接调它的什么？这个是控制左边那个调相应的这个车窗的一个开合角度这边能调它的相应的座椅加热、座椅通风。如果我要暂停的话，这能暂停吗？但你什么？暂停这个音乐，卡嘎，这个能暂，这里不能暂停吗？这个应该也能暂停吧？锁了吧？下面远距锁，这也锁了是吧？好有意思啊！这应是一个水墨电子屏，这边呢直接调音量，哇，这个屏幕呢，这个爆8的这个屏幕真的是太棒了啊！然后呢，这边是调它的相应的加热，你看到没有？很棒啊！第一次见这样的一个条件，然后这是空调，所以希望后续的所有的所有的这个车呢都能用这样的一个调节屏幕。整个后排空间也很大，可以啊，这台车真的挺好。这是后排空间，这是3排空间因为要下班呢，就先不耽误人家。在这儿，这个后面应该也是带了电吸的，对不对？文电吸4个门夹着，哇，一下尾箱空间还是很大呀，很大哈，也还好，主要是它这个第三排正好，哇，这边还有很多按钮哈，这边可以电动去放倒，对不对？而且它可以去进行一个自动的下降，让你去放东西。我记得豹5好像有这个功能。这里面还带了一个插电座，是不是？这个放倒之后还是很宽敞的一个空间，挺好。我觉得这个车应该会卖爆可以，我觉得我们的车比较全能嘛。对，其实我感觉看起来看视频或者看什么
没有，脸后特别大，但在他面前还是觉得好高啊。有1米，有多高？这个车1.905米，1.994米宽，2米1，还好，还有3.3吨啊！这车门也好刷，来大梁，可以的，可以的，好刷嘞！有生之年一定会争取拿下的，哈。